我头一次坐飞机晕机，我好恶心。哇塞！终于上来了，好多人呢。男租衣服，我选了这件。那个记住，不让拍照啊，不要。我有点不好意思了，东西太勒了，勒了我喘不上来气儿，我现在想哕。这个喷泉不像我，喷花布的形。这个喷泉是梦啊！我现在感觉我腋下能勒出淤青，太勒上了，我要死了。这也太多人了，都不在家待着干啥呀？来吧，来吧，那娃子，正所谓来都来了，虽然都是这个小虎吗？给特写吗？会烫的，先搁那吧，等一会儿他吃的时候再。还有小排骨，那个要不要？那还是小排骨。会有酸味儿，后面有酸味儿啊。我觉得这个不是太软了。我感觉我的胃要炸了，就是今天竟然吃了3餐。这人也太多了，我脑瓜现在懵了，我要昏厥了，排队排的。大家都不上班了吗？啊？都休假了吗？Music's so respected.
我觉得这个好可爱呀、是什么？青瓷石型茶器，那应该是一个小花瓶吧。这上面什么好可爱呀、这个出行图好开心呢、这个相机好好看，可爱。有这个小视频。我现在就是观光客的路线。总统家太大了，总统今天回家要走好远呀。好喜欢这里呀，现在住在这里，凉凉爽爽的，多得劲儿。啊，我要放瞎了。Hello， 它毛毛打溜了。累了。再简单一下。我来吃炒饭，我想吃肥肠的。它这个量还挺多的呀。我独享了这份炒饭，因为我朋友没有人爱吃肥肠，只有我。我最爱吃这个，这个是酸酸甜甜的，然后这个是牛马蹄膀，就是淡淡的甜甜的。最难吃这个，闹不弄的。实话说，我喝喜茶喝饱了，好撑，吃不下了。但我没吃过鸡头米，我要尝尝。明天要换酒店，然后得收拾一下行李。塞牙狂魔刚才在德基买了牙线。我真的太容易塞牙了，我就是吃什么都塞牙。然后刚才收拾才想起来，这是我今天在凡西买的小勺和小托盘吧，小托盘。就是我朋友点醒我，他说用这个挖面霜好好看，然后我夺人所好，我买了，真的好好看，是那种就是贝米的。起床吃早餐，我昨天睡前的动力就是红豆小圆子，因为我昨天早上吃觉得很好吃，今天还想吃。早餐今天有点什么？我的小汤圆今天好像都糊了，一股吞咽子味儿。周一的早上突然就觉得竟然没人了，我周一看见了好几十个团，周一就没有人了，马路上。这个石碑，哎呦，实在高了。
这视频的小爪爪，哟，好可爱。下雨了，我们来吃午饭。虽然我一打嗝，就是感觉早餐还没消化呢，然后又来吃饭了。我点了他们店的什么焦糖鸡头米冷脆，桂花鸡头米冷脆。刚才买了排骨还有鸡爪，然后带到店里来吃，因为我闻的真的好香，我不想吃。还有鸡爪，这个鸡爪好好吃呀！喵喵喵。我刚才还说，不让吃完再说。我们还有个牛排没上来，就先成甜品了。我现在特别想偷偷的吃我的桥头排骨。这是今晚的酒店，旁边是建筑工地。我们航班取消了，可能是因为东北沙尘暴吧，然后暂时改到了明天下午，本来是明天上午的飞机，但是不知道还会不会再取消。下雨了，酒店给我一把红纸伞，仰看全景。我没带稳定器哦，有点抖，因为我觉得好尴尬，出门拿稳定器。然后我住的房间在那边。小花花，老花，小兔兔，兔头。这个料太多了，都不知道该吃哪个了。我要撑死了。没事，这是我洗漱。我的兔兔还没吃，我吃到后半夜。今天阴天，我们改到下午的飞机了，不知道能不能飞。这个东西到底是啥呀？你们有没有认真看？在书上。我在南京看到好多这种。我们来吃早餐。他说7点半可以吃早餐，我们坐这等了半个多小时。下了杯咖啡，服务员也看不着，就是倒个水饱。我朋友说哇哦！准备去鸡鸣寺，然后顺便吃早餐。喵喵喵喵喵。对吧？他的上面会写
新规划养成特别这个特别神奇。我来求姻缘来了，司机师傅说姻缘在这儿求。我朋友把他们的香都给我了，因为他们结婚了，然后把香都给我，让我求姻缘。我遵循了网上的指示，我在心中念了身份证号码。我一直想问，我爱的豆香汤圆。我觉得好好吃，好香啊，特别好吃，好吃，香不香？今天有雾，阴天，啥看不清，都是有。收拾收拾，准备睡觉。然后，我回家了。Recount this house